感觉结婚不是一个很可靠的东西，就是你会有婆媳之间的问题。常看爸妈吵架，就觉得爱情好像不是很巩固这样。我觉得其实就是你们有没有共同解决问题这个能力。Leo，你被开单了。想问一下，你是一个想结婚的人吗？不想，完全没有，都没有，没有哎、欸，为什么？就我觉得我不太希望被绑住，好像说我什么时候回到家都要报备那种。你想要自由？对对对对，你想要想分手就分手，也不是这样。那你们身边有不想结婚的人吗？我有同学，他是那种柏拉图式恋爱，他想要自由，如果有人在旁边束缚着他的话，他会觉得很烦恼。他向往的是灵魂伴侣。对，他不想要一个肉身去限制他，是？对。哦，这边也蛮多这样的人、啊，所以你觉得他们的共同点都是喜欢自由？对。那看起来真的是一个蛮自由的国度。是是。那你觉得你找得到这样的对象，愿意跟你在一起但不结婚吗？就随缘。援交。有些人在你们这个年纪，他已经确定自己不想结婚了。你们身边有这种人吗？可是通常他确定之后又都会结婚。哦，所以那些说不结婚的反而有可能结婚就对了。他之前也说不交男朋友，结果就交。欸所以他可能讲讲某天比你还快结婚这样。对啊对啊对啊，计划赶上变化，我觉得。那你们自己计划是在几岁的时候结婚？快30吧。你呢？如果不知道哎、欸，就如果没有男朋友都没办法结婚。废话。而他对于婚姻有不同的看法。感觉结婚不是一个很可靠的东西。为什么你会这样想？就是因为爸妈关系不太好。我爸妈是交往10年的初恋结婚的。交往10年的初恋结婚，对，然后他们其实不是彼此最好的答案。人都是会变的，就是你不能保证后面变的是怎样。常看爸妈吵架，就觉得爱情好像不是很巩固这样。那你们爸妈有没有说过、哦、我后悔嫁给你这种话啊？有啊，有啊。只要你爸妈讲过很多次，是不是？这个就不好说了。你觉得他们是真讲还是气话啊？气话也有些成分吧，所以也有真的觉得嫁错，也有可能。他们或许是到一个适婚的年龄，然后就逼着结婚吧，说不定是这样。赶鸭子上架。那你看你爸妈相处的样子，你有觉得婚姻是爱情的坟墓吗？有一点。怎么说、啊？他们很常吵架，是不是？就小时候常吵架，然后之后他们就离婚了、嗯。哦，他们真的离婚了吗？对不起。那你看你爸妈，你有觉得他们有后悔跟彼此结婚吗？他们离婚。哦，真的、啊？他们、哦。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爸妈是在你几岁的时候决定要离婚的？我小4年级啊。哦啊，那个时候他们有问你意见吗？没有，就他们就有一天就莫名其妙分开住了。哦，所以他们大概是你在你几岁的时候离婚？其实我小学3年级的时候，他们就差不多要离婚，可是我那时候还小，我就把他撕了。你去把他们离婚证书撕掉？你是怎么找到那张证书的？因为他们在我前面签啊。他们在你面前签，然后你过来就撕掉。哇，你太猛了吧！然后后来他们就决定到我20岁的时候就离婚，这样子。所以他们为你多撑了大概有10年呢。对对对。哇！藕断丝连。那他们有找回结婚的那种感觉吗？在那10年中，没有，完全没有。我有点后悔，我觉得他们应该要早一点离婚，因为他们其实很早就分居了，就他们其实没有一个正当的理由可以去发展其他的生活或是其他的关系。他们只是名存实亡的夫妻。对，没错。那我问你们哦，如果你们结婚完了，但是真的觉得不合，而且那时候有小孩，你们会愿意离婚吗？还是觉得就忍气吞？有小孩要看看，要么就是他不懂事，赶快离婚；要么就是他已经懂事了，不要在他那种似懂非懂那种情况下离。他脑袋就有点思绪混乱，就说：哎、欸，我代表到爸爸，我代表妈妈。哦、啊，这是我真的爸爸，是我真的妈妈。哦、啊，假设他跟妈妈走，如果妈妈去改嫁的话，那又是他爸爸就会怎样？就是有种关系了，就让他。哎、欸，你想很多哎、欸，亲身经历和体会，甚至受到巨大的伤害。而让大家开始考虑结婚的原因是，因为家人，大部分都是因为长辈吧。所以你们都是因为长辈吗？因为我是家里面唯一一个女生，他们希望我赶快嫁掉。被长辈逼婚，反正多人都是这样子啊。你们爸妈大概到几岁才开始催婚呢？啊，30几吧，快30，就是还是要找一个人陪伴啊，不然如果以后生病的话，会没有人照顾之类的。可以不要结婚呢、啊？啊，可以有女朋友就好啊。啊，没有啊，你就交一个伴侣，但是永远陪伴你，但不要结婚啊。啊，可是如果60、70岁还要交女朋友，这样不太好吧？哦，可是我真的过得很不幸福，你忍得下来？啊，忍啊。除了结婚，我比较好奇你到底在哈什么？有被问过要不要结婚吗？我已经结婚了。你已经结婚了？
你结婚了？对。你在几岁的时候结婚的？24岁的时候。24岁就结了？我们就是因为有小孩才结婚的。哦，那时候是原本有计划要有小孩吗？可能明年再有，但是先有了。哦，他直接提前到来了。对，就是听到当下也算蛮开心的这样。所以他大概也知道要结婚了，对不对？哎、欸，我这样讲好怪、啊。那除了小孩，会让你构成想要结婚的冲动是什么？你怎么判断他是一个对的人？他会帮我洗内裤。哦，这件事情就可以了。所以洗内裤会让女生想嫁了。纨绔子弟。哎、欸，那你觉得婚姻要维持有什么样的关键？有遇过什么样的困难吗？分享给那些不想结婚的人，因为他们可能会想说，婚姻好恐怖，婚姻压力好大啊，这样子对。就是你跟他结婚，不是只有跟他，而是跟他整个家庭，就是你会有婆媳之间的问题的。所以这也是大部分人不想结婚的其中一个原因吧。没错，讲到婆媳问题，似乎是大家对婚姻却步的主因。很多人没有考虑到婆媳问题，是不是？对，婆婆是一个很可怕的事情。但你有没有遇过婆婆啊？你也真的不知道婆媳问题长怎样。因为连我妈都这样对我讲，就是说，就算我弟结婚，也都是吩咐他不要住一起，因为毕竟他就是外人。我妈已经是一个很理性，而且自己也经历过婆媳问题的人了，她都没有保证说她自己可以好好的对待媳妇这个对象，因为我奶奶就是八点档会出现最可怕的那种。真的吗？会扇你妈妈巴掌那种？干嘛呢？就是标准的婆婆。哦，你奶奶也对你哦，学考。那你觉得婆媳问题，你遇到的问题严重？我必须说，我一开始跟我婆婆之间其实是没有到很融洽，但是后来就是我把她找出来谈之后，就是你把她找出来谈，我跟她有，就是聊聊之后，我们之间是有讲开，然后到现在其实是关系是好的。婆婆就是，所以正确的沟通是有效的。我自己觉得是有效，但是前提是对方也听得懂人话。我觉得你蛮厉害的，就是你有正面去解决这个问题。很多人就直接在背后干搞婆婆了，对吧？真的，因为我就忍不住啊，我就想正面干搞她。习惯成自然。最后是一位即将出国结婚的女子。我已经有结婚的打算，然后也已经规划。双方都有共识了，是不是？对，结婚你可以憧憬，但是你自己要心里要有一个预设，说也许哪天你们不合会离婚，就是说不要什么都依赖对方，要有自己稳定的基础，你要养得活你自己，而不是什么都是以对方为。要留后路。对，一定要留好后路。大家其实都会想要结了一辈子不离婚，但是有些人可能结婚是一个状态，婚后又是一个状态，所以有的时候就磨合到一个程度。先结婚试看看。对。你觉得他现在有什么他还不知道你的一面吗？他还不知道我的一面，应该就是口袋太深而已。女生一定不要让男生知道你的口袋有多深，要装穷啊，他才知道要疼你啊。可是你的生活水平会不会被他发现？就是你可能平常都吃个5-600块的。不会，你可以隐藏得很好。吃什么？对啊。那你有没有想过他可能口袋更深？他可能也在藏、欸、其实我觉得他口袋是蛮深的。你突然没有自信了。没有，因为我知道他们家是地主，所以我就还好。一代不如一代。喂，耶！哇，现在在炫耀就对了。我们厅上唯一两位已婚人士啊，然后做不婚族的主题，为什么呢？那个时候 ，Andrew， 你还记不记得大叔知道你要结婚的时候，他跟你说千万不要？我有这样讲，他只有一直跟我说，哎、欸，公司女生蛮多的，不是，要考虑一下。好啦，我真的有说，他真的有说，这不是效果，我这不说效果。我跟你分享一件事情，我那时候去登记结婚的时候，我登记组数是17组。离婚组数17组，哇！所以当天要登记结婚跟登记离婚的组数是一模一样。很多事情你要想很透彻，你确定说哦，就是这个人了，那哦 OK， 那我们就祝福他。我只是给他设下一些关卡。你可以跟大家分析一下，你大概考了什么？我觉得其实就是你们有没有共同解决问题的这个能力。这个人非常了解你，而且这个人非常适合跟你一起去完成你们之后的事情。在责任上，你也必须考量清楚，说女生可能也是适婚年龄了。如果你真的想跟人家走下辈子，要去做出一个决定嘛。有些人会觉得有结婚在的话，老公比较不会外遇。没有，我觉得是两回事。这绝对真的吗？通婚已经除罪了，对吧？两回也可以啊。哦，不是啊，这个东西我觉得就是不管是任何身份，你如果想做这件事情，那你就还是会去做。真的啦，我觉得有比较道德上的瑕疵吗？可能还比较刺激，不是啊？不要乱讲哎，因为问题都没有乱问哎、欸。你自己讲。再问一个问题，有办单身派对吗？哇！我没有哎、欸，我其实是先订婚加登记，但其实我明年还要再宴客。我宴客前有可能会办一个这样的 party。你想干嘛？我觉得应该就是找一些可能真的很久没见的女同学。哎、欸欸，没有。
大叔，那我要跟你说，他办单身派对，然后他姐妹要帮他叫某某，你 OK 吗？但是这种东西就是齁，如果你要的话，那我当然也就。哎，这个公平哦。走啦，林森北看是哪一间好，今天我出，酒钱我出，框几个小姐框几啊。大叔有没有跟你说不要结婚？哇，大叔常常跟我跟每一个人都讲过。但我觉得其实我还是会想结婚的啦，我虽然看起来平常好像经过大风大浪，但是还是希望有个人可以在我无助的时候可以在他怀里撒娇这样子。珍贵一下，我想听一下。对啊，我想听一下你结婚条件。要不要看动漫？动漫非常重要，我真的觉得动漫好重要。还要能够接受你的卫生观念吗？哇，这可能也需要。我真的是不想要太有洁癖的人。再来就是吃真的很重要，找一个不会挑食的人，什么葱姜蒜啊，我就觉得这种台湾很传统的食物挑这个有点奇怪。那边很多，不吃葱姜蒜怎么了吗？怎么了吗？是没有怎么了、啊？结婚的门槛太随便了。人的一生来也匆匆，去也匆匆，实在不能将就，那就算了吧。就大概在婚姻前，你要先确认几个关卡。像之前跟你们去 KTV， 然后唱超晚，然后又喝酒嘛，醉到不省人事。然后我一回家发现自己没带钥匙，打给我爸妈都没接，按电铃也没接，打给女朋友她也没接。我就想说试试看，我就去她家楼下，然后按电铃看看。她竟然有听到，然后她出来那一刹那，她跟我说不好意思，我没有接到你的电话。然后我整个人快崩溃，我就说不是她的错，是不是你的错？是我自己的问题，我只是来试试运气。遇到这种极端状况，她还是会站在你的位置替我着想，不会像有些可能就啊你怎么那么晚回来，在干嘛喝酒？我就觉得这女生必须娶，必娶女人。Oh my god！ 那你们觉得你们会办单身派对吗？我一定会啊。可如果你老婆介意这点呢？她不放心你？我觉得我就算办单身派对，我觉得我不会太 over， 就是嗨而已，就是嗨，可能找几个，找几个。你跟大家解释一下男生派对的意义是什么？就是庆祝我们终于要走入坟墓了，最后的狂欢啊，死前最后一跳啊，对不对？这样子，你想想看，如果今天我们三个单身，大家一起喝酒，多么的快乐！我们今晚到爆炸，就是爆炸，就是会整个爆炸。要爆什么了？你不可能结婚之后你不去 KTV 啊，你还是会去吧？但是我说夜店啊。哦，夜店啊，夜店你不能去，夜店可以去啊。找几个成家立业。妈妈，你跟你的男朋友是爱情长跑非常多年了，现在八年快九年，今年会满第九年，所以你应该最近已经有讨论这件事了吗？没有，从来没有认真讨论过这件事，就是偶尔聊到对未来的想法的时候会讲一下，可能经过说，哎，我们以后住这边好不好？这类似像这种。可他前几天有问我说，如果在迪士尼的游轮上面求婚，你会喜欢吗？对，我就跟他说，现在防疫期间应该不能去吧。哇，我觉得男生会觉得自己被打枪了。我其实无所谓。那如果他今天他就说，那走，我们去登记。可以啊，可以啊。你觉得他有惊喜吗？我没有很 care 惊喜感，我连生日礼物啊、圣诞节礼物、情人节礼物我都不 care， 何况是这种东西。那如果他在跟你打 low 的时候，就用那个对话框，就问你说：“干，你很燥哎、欸，走了，娶了，娶了。”好啊，结了。这个就是比较 low 的人的想法。我想问一下，女生真的会有适婚年龄的压力？有些人的家庭会，就像我妈会一天到晚问我说，还是你先生小孩再说。我说我连婚都还没结，我小孩要放哪里？冰箱吗？还是怎样？觉得什么烂问题？那有没有来自自己的，就是觉得说，哦，我好像越来越老，不，也不是越来越老。你现在什么意思？不是，你觉得我越来越老？什么烂问题？可是我想办婚礼，我对婚礼有一个很美好的想象是，那个时候我是主角，然后我的朋友们都在场下，有点像是开同学会，可是今天是以我为主角的感觉。你知道人生只有两次这种机会，然后一次我看不到，一次是告别式。啊，你可以同时结一次婚呢。啊，是有这个道理啦。我觉得办婚礼好麻烦。真的吗？那个钱留下来去度一个豪华蜜月不好吗？因为婚礼真的很麻烦。哎、欸，那如果你男朋友坚持要办婚礼，他愿意 handle 就好了。那婚纱可以给他选。婚纱可以？为什么？不是都会找闺蜜，就是伴娘陪她去挑、啊，因为老公要第一眼看到那个就是哇的那一刻。啊！可是如果闺蜜挑的好，结果老公不喜欢，那老公就不会哇。老公不能不喜欢。那就是潜规则了吗？那就不用说喜不喜欢了，就已经喜欢就好了。终于开窍了。那我们今天有各种要结婚不结婚的人的看法，那欢迎大家跟我们分享一下你对于结婚这件事情的看法。那最后提醒大家一下，现在注册 APP 用手机号码就可以验证注册 D 卡喽。D 卡调查局结了还能离，我们下次见，拜拜。你就是拆成你，对的吗？